湾族头目及贵族阶级才有的婚嫁仪式荡秋千，炒热气氛。108年新北市排湾族文化活动8号在新北市树林区原住民主题部落公园登场，现场也安排伺服球体验。主办单位说明，5年1次的传统伺服球仪式需要布灵袄在祈福迎灵后才能进行。虽然这次文化活动开放民众体验伺服球，仍然维持传统禁忌，不让怀孕或生病的妇女靠近。这次新北市排湾族文化活动有荡秋千、伺服球及大会舞等精彩节目，有民众希望能够号召更多青年参加。我是觉得需要新北市更多的排湾族的青年来参与这些活动比较好，因为新北市的青年都排湾族都比较内敛，都不会出来。我觉得就是文化传承很重要啊，就觉得说我们应该要多的去了解自己的文化这样子，然后也可以去体会说之前部落的那种感觉啊这样子。也有非排湾族民众一同体验不同族群文化仪式。我们布农族就是有什么社耳祭啊，然后他们的话就是都是丰年祭这样子。我觉得还不错哎，就是比较，我自己觉得我们就是他们比较多活动吧。在这个活动当中，除了我们古调之外，还有我们的赤福球跟荡秋千的文化，也希望让更多市民朋友一起来认识美丽的排湾族文化。新北市原民局表示，原住民族文化是台湾珍贵文化资产，会持续推动各族文化活动，将各族群文化延续下去。原视新闻朱古物流新北市树林采访报道。